主后2025年5月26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数一喙气，向上主唱新歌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，诗篇98篇第1节到第9节。诗篇第98篇，一篇诗。恁着向上主唱新的歌，因为伊有做奇妙的事。伊的正手成的手骨施行拯救。上主已经宣布伊的救恩，对列邦显明伊的公义。伊会记得伊对以色列家应允的慈爱甲信实。天边海角拢有看见咱的上帝的拯救。全地拢着向上主出欢喜的声，着出大声欢喜唱歌称赞伊，着弹琴称赞上主，弹琴唱好听的诗歌学乐伊，着用喇叭甲哨角，伫上主咱的王面前出欢喜的声。愿海甲海中的一切拢出声，世界甲万物嘛出大声。愿江河拍扑仔欢喜，众山岭伫上主面前做伙快乐唱歌。因为伊来要审判全地，伊要照公义审判世界，用公平审判万民。数一喙气，向上主唱新歌。伫爱因斯坦甲犹太列比册中，讲到犹太人的一个传统，因伫清早醒起来所做第一件代志，就是上吐一段祈祷文，感谢上主甲沉困的灵魂叫精神。犹太人认为，这是一段缩短版的死亡甲告活，因为安尼因清醒起来，首要之务就是上吐祈祷文，象征因告活输入的第一口气，是上主对因分出的灵。因为受上主的灵充满，因通得拥有满满的元气，来进入上主创造的世界，甲伊同齐工作。犹太人清早上吐的祈祷文，真侪来自诗篇。这个诗篇有一种典范的意义，因一再互人使用，引带祈祷者仰望着上主。这个诗篇有一个特点，就是简单保留祈祷的内容，无祈祷的背景。这也互使用伊来祈祷的人，家己成做迄首诗篇的背景。虽然以色列人常常甲这个诗篇归类做代笔的祈祷，毋过另外一个可能的理解是，代笔介意借着这个祈祷文来亲近上主，借着安尼行入上主对伊生命计划甲带领。代笔毋是因为伊的需要甲想望家己写落来祈祷文，反倒是引用一寡惯用的诗篇来祈祷，祈求上主引带伊脱离自我的情绪计调甲外在的危险。诗篇98篇这首祈祷的诗歌，是邀请咱进入伊祈祷的第一步，也就是必须爱有的一步，就是肯定上主施行救恩的奇妙作为，向上主大声上赞讲：你是掌管这个世界的主。你会当唱赞美诗的第一步，一定爱的是先使一喙新鲜的空气，才当充满新的动力，吐气来唱出。1节到3节
诗人讲到人会当唱新歌，在伫树立互人欢喜唱歌的圣神之气。上主行奇妙伟大的事，以用大能力和神圣的力量赢得胜利。这互诗人经历到上主甲人所立公义、慈爱、信实的圣约。因为安尼，伊呼吁人向上主欢呼唱歌，毋单单唱歌，也着爱弹琴、分号角，互普世人对大感惊奇的旁观者也受感动，诚侪加入欢唱颂扬上主的见证者。咱早起起床所需的第一口气，乃当引用诗篇，甲上主颂扬诗的祈祷，作为咱进入世界工作的养分。咱追找的目标，就袂互欠缺甲烦恼的球所控制，反正是会当肯定上主掌权的事来努力。诗是咱吟唱新歌的态度，这个诗也将引导咱经历上主神圣的带领甲气力，因为安尼，咱就会当亲像泰戈尔的诗歌讲的：生活毋是等待风暴过去，是学会晓伫暴风雨中跳舞。默想，试读一篇熟悉的诗篇作为祈祷，伫舒气甲吐气的歌唱中，经历圣神充满的同在。试读一篇熟悉的诗篇作为祈祷，伫舒气甲吐气的歌唱中，经历圣神充满的同在。咱来祈祷，上主我的神，求你使信息不变的疼，互全地的人拢会当领受你的救恩，通好，互阮会当伫暴风雨中起舞跳跳。我确信，这喜乐的欢喜跳舞，是阮拥有你同在的美好见证。靠主耶稣，搁我带领祈祷求讨，阿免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